各位大家好，今天大家看到我在这边呢，是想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2020年北卡房产市场的一个回顾和以及目前的市场行情哈。那么其实大家都知道2020年呢是非常特殊的一年，疫情的反复呢牵动了全世界人民的心啊，应该说，但是对于我们这个房产从业人员来说呢，最关心的还是房产市场的行情如何。那我就根据我自己在这一年的从业经验呢，分两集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北卡三角区这边几个热门区域的城市它的一些情况回顾，以及目前的这个房产市场的行情。大家呢其实也应该或多或少的感受到或了解到这个房产市场的行情。年初的时候，由于疫情的关系，政府居家令的出台，房产市场呢有一定的这个停顿，因为买家也不太敢去看房，那么经纪人呢也不太敢带人去看，卖家呢也不敢把房子放到市场上让陌生人进来看，房子出来非常少，甚至有些房子成交的价格呢还是有溢价空间的啊。但是从六到七月份开始，美联储的这个利率不断的这个降低，甚至到零哈差不多，那么房贷的利率呢也达到了历史上绝无仅有的这个最低点。那像目前的这个房贷利率，三十年的自住房大概在2.5%，投资房的利率呢也在2.8%到3%之间徘徊哈，一直。所以这个对买家入场是有非常非常大的这个刺激的。同时呢，很多企业也出台了居家办公的这么一个政策，就导致啊大家对这个居住环境空间有了更高的要求和需求哈。所以呢，靠近大城市周边的这种市郊，包括其他州到我们北卡几个小时车程的这种客户群体也大幅的增加。到了去年下半年的时候呢，我们北卡三角区的房子呢出现了非常大的变化，成交速度大幅增加，包括房子成交价格也快速的这个上涨，一套房子收到多个甚至十多个 offer 是非常正常的事情。40万以内的独栋房子几乎全都要加价的来成交的。那这一集呢，我先来和大家分享一下北卡三角区里面 Wake County 目前非常热门的几个城市 Cary、 Apex、 Holly Springs 和 Philco Verena。 下一集呢，我将给大家介绍一下北卡三角区其他的几个城市 Raleigh、 Durham、 Chop Hill 以及周边的一些小城市的房产情况。下面我来举几个房产的例子，让大家更直观的了解一下。说到 Cary 啊，相信很多华人都知道这个城市，这是我们 Wake County 这边华人最喜欢的一个城市。 Wake County 最好的学区呢就位于这个城市里面，生活便利，城市建设成熟，华人居住集中，当然房价也是相对比较高的。我就拿27519一个房子来举例哈，这个区域学区很好，相对次新房会多一些，但是呢因为房价比较高，出来的房源又相对比较少，整个一年总的成交量并不多。接下来我们来看看这套独栋房源的情况。像这种面积在3000尺左右的房子，上半年年初的价格大约在48到50万，现在上市的价格是52.5万。而且啊，基本上出来的房源一两个星期就盘顶了。像40多万的房，一个周末就会收到好几个甚至十多个 offer。 那在这种情况下呢，卖家就会选择最好的 offer， 他会根据加价的幅度、付款方式以及 due diligence 费用的高低来决定。因为卖家经纪人不会披露收到 offer 的情况，最多也就会告诉买家经纪人收到多少个 offer， 因此呢，加价幅度的多少、due diligence 费用的高低以及交房时间的设定，对于 offer 是否能被接受起到了非常关键的决定性的作用。这时候就需要借助经纪人的专业知识和经验判断来帮助买家做决定。说到这里呢，就给大家介绍一下 due diligence 费用的这个情况。我们北卡州在二手房交易过程当中呢，出 offer 的时候除了定金以外，需要给卖家一笔 due diligence 费用，这个费用可以理解为买家给卖家的保证金。在约定的时间段内，
做房屋检查、 title search 以及各种调查。那么在这个时间段内呢，买家可以以任何理由或者没有理由来退出交易，但这笔费用是不退的。当然了，如果你继续交易最后成交，这笔费用就是总房款的一部分，并不是额外支付的。同理，卖家在这个时间段内也不允许反悔，否则后果非常严重。那 Apex 呢，我就给大家介绍一下最近我帮客户成交的两套房子，一套在靠近 Carry 交界的地方，一套靠近 Apex Downtown。 这套位于 Carry 交界处的独栋房子，当时对方的报价是 36.5 万，我的买家是一次性付款，最后加价了20,500，放了10,000的 due diligence 费用，才最终在13个 offer 当中胜出。那么在上半年的时候，像同类型的这套房子成交价格是在35万左右。这位加州的买家之前已经出过3个 offer， 全部都被拒，不是因为 due diligence 费用放的不够多，就是因为加价幅度不够。所以呢，这个房子他们抱着必须拿下的信念，终于得偿所愿了。每次出完 offer 都像在等待彩票开奖一样那么紧张。这个房子呢，是他们以后的自住房，去年11月 closing， 今年上半年就会搬迁过来。目前我会经常帮他们去房子那里看一看，确保没有什么问题，同时也帮他们接收一下信件等等。另外这套靠近 Apex Downtown 的独栋房子是位于我自己非常喜欢的一个大型社区，房子虽然是2004年建的，但是里面维护相当好。当时远程视频看房的时候呢，客户是一眼就相中了这套房子，我们查看了内部的装修情况、外面房子的基础和 crawl space。 同一天我们还约看了另外两套房子，最后客户比较下来还是决定出这个房子的 offer。 那么根据房子周边成交的情况，以及从 listing 经纪人那里知道卖家已经有了好几个 offer 在手上，他又非常想拿下这个房子，因此我建议他出价到37.1万， due diligence 我们放了6000。最后对方经纪人通知我，他们手上有10个 offer， 我们和其中一个 offer 是最接近、最有希望拿下的，他们希望我们把 due diligence 费加到10,000。我和买家沟通后，他最终决定同意对方的要求，才拿到了这个房子。那么就在距离几百米远的这么一套类似的平层房子，在上半年时候的成交价格是34.5万。所以呢，从这两套房子的成交情况来看，去年一年的房价涨幅还是非常可观的哈。当然我介绍的这两个房源都是二手房，目前在 Apex 新房独栋的话，总价大概就在40-50万以上了。那么当然具体看房子大小还有这个地理的位置哈。好，接下来我们来说说 Holly Springs， 这也是目前比较热门的一个区域。我前两天刚刚替外州的一个买家出了 offer， 这个房子加价8000， due diligence 费用放了10,000块，结果还是没能在5个 offer 里面胜出。这套房子呢，它是位于 Holly Springs 相对比较好的一个地理位置，车程2分钟就可以到达一个很大的购物中心，交通非常的方便。虽然这个房子是2000年建的，因为从头到尾只有一任房主，内部维护还是非常不错的，并且它的空调和入户都是新换不久。唯一觉得有点遗憾的呢，是厨房的台面是木贴面的，不过因为维护还可以，看着也不是很旧。当时一月看房的时候啊，只剩下早上10点前才有一个空档，我和买家沟通好，如果说房子看下来觉得满意，肯定是需要加价的。结果虽然加价了不算少，但依然还是没能竞争过其他的 offer。 而像这种同类型房源，上半年的时候它的成交价格也不过在27-28万左右。目前呢， Holly Springs 独栋的新房面积在3000尺左右的话，总价范围约在45万上下这么一个范围哈。好，最后我们来介绍一下 Fuquay Varina 这个区域。这个区域呢，是近几年新兴发展起来的，房价相对前面3个城市来说呢要低一些。大家来看看这套开发商的新房，就是去年上半年的时候，这个户型的房子成交价格在37万不到，目前的报价在41.5万，涨幅高达了10%以上。
一般的二手房面积如果在3000尺左右的独栋，它上半年的价格在30万出头一点，目前的售价基本上全都要35万以上了。其实不光是 Fuqua Varina 的新房涨幅在10%左右，我们北卡三角区所有的新房从去年下半年，尤其是最后两个月开始啊，一路以不回头的模式开挂，基本上是一个月涨一次价，而且涨价幅度也不小，每次大概是在2000到5000的这么一个范围不等。举个例子吧，前段时间我加州的一个买家买了 Tom Brad 家的一套70多万的房子，刚定完交完定金他就涨了4000块钱，结果过了一星期又涨了2万，哎呀，我这个买家就像中了奖一样的开心。另外还有一个买家呢，在去年8月份的时候买的一套 townhouse， 当时还有点优惠，30万多一点买的边套户型，而目前同样的户型报价要近33万了。已经新房价格的快速上涨，同时也带动了二手房市场的价格同步上扬。像这些城市的二手房源，相对于上半年的时候都有5%到8%左右的这么一个涨幅，价格越低它的涨幅就会越高一些。基本上像30到35万左右的独栋房源全都是要加价格1到3万左右才能抢到，并且市场上这个价位段的房子非常稀少，目前有的话价格大概报价是在35到40万之间这样子。简单总结一下整个2020年度我们北卡三角区房产市场火爆的原因啊，有以下几个。一，疫情的影响。因为疫情的原因啊，很多人都是在家工作的，这就对大家的居住空间提出了更高的要求，很多人就有升级住房的实际需求。同时居住在一些大城市的人们，因为疫情最初爆发的区域都集中在这些地方，加快了这些人员的迁出。第二，利率的影响。因为贷款利率的一再降低，甚至达到了历史的最低点，促进了很多人的住房更新换贷，也吸引了不少首次购房者。像目前30年固定的房贷利率，如果是自住的话大概在2.5%左右，如果是投资房是在2.8%到3%之间。而且美国对于首次购房者有很多的优惠政策，最低的首付仅仅需要3%，很多人就考虑以原来的可承担的租金去供房，而这批人的入场呢，都是以低总价房为目标，哪怕加个1到2万块钱，每月的月供也差不了几十美元，因此加价购房在目前的市场行情下成为一种常态。出售了这些房源的客户呢，他就需要升级换贷更大一些的房子，更好一些的房子，所以新房的这个需求也是不断的在加大。第三，资金宽松的影响。刚开始疫情在美国蔓延后，确实给美国经济造成了很大的打击，所以政府也及时推出了很多的资金宽松政策，包括直接发钱、对小企业的资金支持，还有各种的优惠政策，在一定程度上缓解了经济下滑的态势。加上后续不断加码的印钱政策，促进了物价的逐步上涨，让大家意识到手中的钱开始进入到一轮贬值的通道了，所以也希望能将手中的钱充分利用起来，达到一个保值的效果，而房地产就是一个很好的避险工具。第四，库存房源的影响。开发商新建房子的速度呢，是落后于市场的购买需求的，就导致了新房可售数量较少，供小于求，房价自然上涨，仍然也还是有人买。二手房上市数量也受到疫情的影响，呈现出紧缩的现象。同时加上市场行情比较好，出来的房源稍微看得上眼的，不管是30-40万的还是50-60万的，基本上都是过个周末就成交的。这以上的几个因素呢，我觉得是造成我们北卡三角区这个房市涨幅比较大几个主要的因素吧。目前我们这里的市场情况是如何的呢？其实过了元旦节日之后啊，上市房源的数量有了小幅的增加，而买家的入场情况其实是有点超大家的预期的。最近我替一个买家去看的 Apex 的新楼盘，如果没有预约根本就进不去售楼处，给销售人员打电话呢电话不接，发短信邮件也不回，当然他们是很忙。同时呢，开发商迟迟没有新地块的释放，导致这个楼盘有100多个人在排队等候，你想想看有多可怕。二手房市场
也是类似的情况，一套30多万的房子，周五开始对外展示，整个周末预约全都约满，到了周六就通知收到几个 offer， 然后告诉截止 offer 的时间，卖家根本就不愁卖不出去这个房子。所以按照目前的形势判断，如果到了3月的旺季以后啊，随着房源的增多，买家的继续入场，外州人口的不断迁入，如果没有特殊情况，我们北卡三角区这个房产市场，我的判断是依旧会以良好的态势继续保持上涨的。那这个当然仅仅是我的一家之言，仅供参考，不作为投资的依据啊。好，那今天我给大家分享的这四个城市的情况呢，基本就是这样子。下一集呢，我就会给大家介绍 Raleigh、Durham 和 Chapel Hill 这几个城市房产市场的情况啊。好，大家如果喜欢我的视频呢，记得点赞、分享、按小铃铛订阅，我们下一期再见。